近日天气寒冷，流浪猫四处寻找食物。女子今天下班后遇到投喂过的流浪猫，好心人拿来食物给它吃，猫咪很快就吃完了。猫咪连鱼骨都舔得很干净。当它吃完后，竟叼着一块鱼肉放在身边，一直守护着这块鱼肉。女子如往常一样下班经过，看到那只流浪猫喵喵叫，于是女子就走近看看。流浪猫眼睛注视着女子，不断的喵叫，仿佛是在说：“你也吃一点吧。”这一瞬间，女子，我眼眶湿润了。这块小小的鱼肉，象征着跨越物种的感激。最珍贵的事莫过于不经意间的善意了。